下载应用软体，请至 Play Store 下载 iStar Finder， 安装电池，将电池盖向下滑开，电池放入电池槽内，正极朝上，再将电池盖开启电源后，绿色 LED 灯每秒闪烁一次，即进入配对模式，开启蓝牙服务，进入设定，开启蓝牙功能。开启软体，点选 iStar Finder， 点选此图示即开始搜寻蓝牙装置，请按加完成配对。绿色 LED 灯每5秒闪烁一次，此时为连线状态，即可使用蓝牙警报器。点选钥匙，可选择你喜爱的图示，亦可修改装置名称。功能设定页面，依图示进入功能设定页面，警报距离设定。远距离、近距离、关闭警报功能、警报音量设定、地图。进入地图可查看最后断讯位置。蓝色标示为目前所在位置，您亦可手动定位。点选红色标示，可移除目前定位标签。无线遥控拍照功能，您可选择拍照次数，可选择前后镜头。当你进行拍照时，按下警报器上的搜寻键即可。来电提示功能，来电功能启动后，当有来电时，警报器会发出提示声。自动定位功能，自动定位功能开启后，当行动装置及警报器断讯时，软体会自动记录最后断讯的位置在地图中。电量显示，警报声音设定，进入此画面时，你可选择您想要的警报声音。双向找寻功能，按下此图示，警报器会发出警报声。
按下警报器上的搜寻键，行动装置会发出警报声。警报功能：进入设定页面，修改警报距离。当行动装置和警报器超出设定距离时，行动装置和警报器会发出警报声。